受到锋面影响，昨天深夜有许多地区出现了强风豪雨，许多民众直呼以为台风来了。有网友拍下在素食餐厅员工呢用尽力气锁住大门，抵挡外头风雨的画面。另外，桃园的中立则是雨势过大，在环北路出现积水情形，汽机车都得要涉水而过，仿佛像是路上行舟。而新北市的淡水捷运站也再度重演大雨灌进月台的画面。前气象局长郑明典po文指出，如果高压西侧偏南风开始影响台湾的话，那代表梅雨前期气候特征提前报道。顶着狂风暴雨，手上撑的伞直接开花，还差点被吹走。12号深夜，这场大雨让民众直呼以为是台风来了。风雨交加之际，桃园新埔这家素食店的员工还敬业锁住大门，用尽力气抵挡外头强风豪雨。画面被拍下，让网友直呼店员辛苦了，还唤老板请加薪。而在桃园中立环北路，因为雨势过大，甚至出现积水，不少汽机车涉水而过，相当惊险。受到锋面影响，12号深夜各地出现不小的风雨，新北市淡水捷运站更再度重演大雨灌进月台的画面，旅客狼狈进出车厢，清洁人员也不断清扫地面积水。前气象局局长郑明典也发文指出，越接近梅雨季，强对流系统会越常发生，尺度也会越大，尤其太平洋高压开始西伸，高压西侧的偏南风如果也开始影响台湾，那就有台湾梅雨前期的气候特征。不过他直呼这天气形态来得太早了，通常是落在5月才会发展出这样的天气形态。这2天影响我们的锋面，特别是从南海过来的这个特征呢，水汽的集结，环境低层的西南风是跟传统的梅雨锋面非常的类似。我们持续在关注，是不是代表今年的梅雨锋面提早报道？随着周日白天锋面远离，雨势稍微趋缓，但周五开始不排除还有锋面来袭，天气又将会变得不稳定。这综合报道。空中交通也有受到影响，桃园国际机场呢，在昨天风强雨骤，导致有多架次航班没有办法在预定时间内降落，在外海持续盘旋。像是呢，有香港返台的旅客回忆，飞机盘旋了大约45分钟，才终于顺利的降落，直呼有感受到机长的努力。桃机公司也表示，昨天晚间有5个航班改转降高雄小港机场，昨天有很多航班大多有延迟的状况。天空宛如破了大洞，滂沱大雨洒落在机场跑道上。12号晚间一阵风强雨骤，桃机有多架航班一度在外海盘旋。绕了多久？大概45分钟左右，然后还有另外一张是他在桃园新竹上空再多绕几圈。明明抵达台湾上空，但受天候影响，降落时间延迟。看看航班动态图，不少班机绕了一圈又一圈。从香港回来的，预定的降落时间它一直在更新，飞机算是蛮颠的，可以明显感觉到就是机长应该蛮努力的啦。桃机公司表示，12号晚间9点开始，桃园机场接到雷雨及强风警报，截至晚间10点20分，包含香港、澳门、河内、福冈、飞往台北等5个航班都转降高雄小港机场，影响旅客800多人。而所幸风雨趋缓后，5个航班后来都返回桃园机场，才让旅客下机。而短暂恶劣天气也导致4个航班重飞，其中1架航班重飞2次才成功。我们这次从河内回来，就一直在外绕圈圈，对啊，绕了可能几十圈有了。我是常坐，所以很能理解这个事情。桃机公司回应，12号晚间机坪作业正常，但部分航机依飞航服务总台管制引导，实施提早待命或偏航来躲避天候，因此12号晚间到场航班都有延迟情形。突如其来风雨打乱航班行程，也考验塔台与机师们的应变能力。记者桃园高雄综合报道。受到锋面通过，还有东北季风增强影响，高雄市三民区今天凌晨则是有遮雨棚被强风给吹倒，在马路漂移。当地一早举办了活动，主办方也赶紧收拾散落的支架。前天晚间也开始下倾盆大雨，乐团告五人在世运举办演唱会，散场的时候，好多歌迷被淋成落汤鸡。大雨稀里哗啦狂下，一度看不清眼前道路。伴随着阵阵强风，高雄三民区13号凌晨有遮雨棚直接被吹飞，翻了，被强风吹到的桃栽在马路上漂移，最后飞到对街，现场整座支架倒塌，散落在地。受到锋面以及东北季风增强影响，当地一阵狂风袭来，民众一早赶紧收起支架，不敢再拜。高雄好像很少这么大风，对，等一下活动没有用了。
我们扎在这边，然后吹到马路的那一边，即使有绑在一起了，可是它还是被吹走。前一天晚上，乐团告五人在高雄市运举办演唱会，准备散场时下起倾盆大雨，有歌迷直接被淋成落汤鸡。就怕被雨淋，每个人从体育场出来都穿雨衣、撑雨伞跑去避雨，现场挤成一团，工作人员忙着疏散指引。转往台南永康，当地同一时间也是风强雨骤，有民众半夜被雨惊醒。那锋面经过的时候，因为伴随着强对流所以有一些雷雨。高雄气象站测得的风速呢，阵风是有到5级。尽管锋面逐渐远离，天气慢慢回稳，但东北季风预计持续影响到下周一。周一过后，气温才会逐渐回升，提醒各地民众早晚天气仍偏凉，务必注意日夜温差。记者王家王成龙高雄台南综合报道。在新北市有休旅车行经泰山区，突然间失控，迎面冲撞对向游览车，结果游览车司机受困了，左小腿骨折，紧急被送医。国道3号南投路段则是车辆撞上了内侧护栏，又弹飞到外侧车道，又撞击护栏，冒出了巨大烟尘。另外，宜兰则是有机车撞上了轿车。骑士还有后座乘客2个学生都有受伤。游览车好端端直行，突然休旅车逆向冲过来，迎面猛撞，休旅车整个往后弹飞打横。撞击力道之大，游览车挡风玻璃碎成蜘蛛网状，消防队员赶紧破坏车体。这一撞害游览车司机受困，右手擦挫伤，左小腿骨折。10号傍晚6点多，肇事的卢姓男子开车载着儿子行经新北市泰山区，突然失控撞上科技公司上下班接驳车，他自己跟儿子4肢擦挫伤，游览车驾驶则是重伤，还有车上的6名乘客只有受到惊吓。双方经实施酒测亦无酒精反应，但为什么会逆向酿祸，还得等驾驶出院后才能问清楚。惊险瞬间还发生在国3南投路段。前方休旅车原本开在内车道，突然自撞护栏，接着又一路打滑，再飞出去撞到外侧护栏，冒出巨大烟尘。最后弹到中线道才停下，后方砂石车赶紧打方向灯闪避，这一幕真的吓坏人。蛮可怕的，安全距离还算蛮够的，所以没有跟他发生碰撞。幸好当时车流量不大，否则后果可不堪设想。另外，宜兰县三星乡这个路口更是意外频传，这里没有红绿灯，大家却不减速，机车猛力撞上轿车，骑士跟后座2个人都是学生，整个抛飞重摔受伤，轿车右车身也被撞凹了。而就在几天前，也有骑士撞上货车，一个弹飞到车斗上受伤，另一个人卷入车轮下，伤重不治。俗话说马路如虎口，真的一点都没有错。记者综合报道。